好，还来关心呢，涉嫌走私154只名贵猫的事件，结果现在猫已经被安乐死。整个事件发生之后呢，苏纳谦就在脸书上表示说，蔡英文的承诺其实是廉价到一文不值。他说他是巴勒票总统。 当之无愧，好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呢，本来以为说蔡英文总统也是个爱猫人士，结果没想到说154只的猫一下子很快的就直接安乐死了。好，即便呢很多人都为他们请命，但都没有用。而这一名呢，就是走失的 名贵猫的林姓船长在昨天晚上呢8点进到了高雄地检署进行的侦讯。经过了一个多小时的讯问之后，检察官谕令以60万元交保，而交保的金额是考量他的家境并不好，而且他只是负责运送，并没有实际的参与买卖，所以呢，检察官才会做出了这个金额的裁定。 根据了解呢，造成了154只猫星人全部销毁的这一趟走私的费用，一天是3000块钱。而昨天他面对了媒体一一的询问，并没有多说，而是快步的走进了地检署的法警室，接受检察官的询问。 大大的眼睛蜷缩在窄小笼子当中，154只猫咪就这样被关在船舱里头。从对岸走私到台湾，海巡署查扣之后，2天内将猫咪全部安乐死，引爆猫奴不满，灌爆总统脸书，痛批动物也是生命，政府打疫苗都没杀生这么快。国际流浪动物日变安乐死，世界果然比不上台湾。走私毒品都不急着销毁了，却赶着杀猫。很可爱的背后，有时候有非常危险的病毒。面了一个 两难的抢救，感性跟理性的拔河，是要抗议的，都是由我来自己负责。当大家都在急于抢救的时候呢，难道政府是耳聋了吗？没有听到民众的声音吗？ 国民的情感是很沸腾的，大家没有心理准备的情况之下就宰杀了。检疫与动保难两全，双方各坚持激烈交火。一向以猫奴自居的蔡总统，直到深夜才紧急po文承诺修法。都已经太慢了，毕竟不应该因为 我们人类的疏忽而被白白的牺牲嘛？英文养了一个蔡想想，对不对？你每天看到蔡想想的时候，在想这154只猫，不觉得难过吗？不觉得心痛吗？不觉得不忍吗？人家是猫子哭耗子嘛，对不对？它是耗子哭猫嘛，不只是讲慈悲啊。 它其实就是利用啊。其实早在6月，海巡署也查获一只走私短毛猫，当时还po文说猫咪楚楚可怜的模样，让人揪心肝。而这只同样来自大陆的猫咪，动检局还特别帮它打疫苗与植入晶片。同样都是走私猫，命运却大不同。船主说这只猫是他个人养的，他没有移送给 农委会与海委会说法根本对不上，短毛猫事件成了罗生门，而这回走私猫咪的顺发渔船则遭到撤照，农委会也将直接开罚300万，并建议法务部提高走私动物刑责到7年以上。来自狂犬病疫区的无辜猫咪魂断台湾，猫奴心碎也引爆国内正反两派激烈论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